现在渔船又去下网了，下了网之后呢，是隔了1个晚上，明天才会起网。船上晒的鱼竿。 到了，现在开船下来这里开了10几海里，然后就是把这些活的马面豚就全部卖给这艘船。我们的老船长在海上漂了30年了，现在把船连靠在一起。 这一艘是专门在海上收海鲜的，包括这个活海鲜，还有冰鲜。这里也收了这个扒皮，哦，还有这个红脸巴、刺豚。 还有这个碗头里面是能杀乌贼。船上的生活啊，切菜切肉。这里呢就是海南的陆地，海南岛。海上的夕阳真的好漂亮。大青鱼，我要弄滚了，那就弄。喂，我爱đâu，不敢。来，这样。 check out bus 3嘛。我这个就是何位啊？何位啊？何位啊？廿部士多啤梨饼，我哋咩嚟冲嚟？真係冇話嘅呀？进主板人家不是鸡，你可以进主板人家不是。 要不你就把那个，现在真的很拣这个种类，然后好的还有次的都要挑出来。你看啊，下水抓鱼了，现在把这个活鲜卖过去。哇！
回家了。红花蟹，干嘛呀？那个呢？一只就好几百。干嘛呀？马上两个位啊，位啊！马上聊。哎，我去带中风。入江。完工。两步开就不可以讲了。做完我去第二个讲我要去旁边。走了。挂吧。那个挂过了，它比较老了。那个两头鱼。今天的气温呢不算很低，但是水温是很低的。现在晚上快11点喽，9点一摊当宵夜了，晚饭当宵夜。11点钟吃饭当宵夜。我都累喂。好好吃顿饭，好好睡一觉。忘了，让你有点怕笑。